出门逛街，手里没有一杯高颜值的饮品，怎么说得过去呢？经典满杯水果茶，要啥有啥，橙子、青柠、西瓜、柑橘，应有尽有。先把西瓜放入杯中，然后我们再用橙片、青柠片去贴壁，再加入我们的柑橘，在雪克杯中加入绿茶汤、百香果汁、冰糖浆，还有冰块，然后搅拌均匀，最后倒入我们的出品杯中。出去逛街，带上这杯，撩妹泡仔看好就追。好喝吗？嗯哼，想要获取300款饮品配方，私信我。